接下来的话呢，我们就是哦，后面就再加上一个叙述啦。反正这个加总冒号啊，因为串 ANS， 所以这边记得一定要转型。如果你不转型的话，就跟上礼拜一样的状况。因为如果你两个要串在一起，一定要是相同的形态啊。如果不是相同形态，会产生错误啦。这个前面都有讲过，一直强调形态，因为我相信哦，每次看就是同学都是出现那个形态错误，这几率非常非常高。所以你这个关卡可以过的话，以后没有这个错误，我想你以后写程式应该会觉得蛮 easy 的 OK 哈、哦。所以第一个哈、哦，那第二个的话呢，把它 run 一下，看一下结果应该 OK 了哈、哦。加总冒号，然后这个24我不能，因为我这边刚刚已经改过了，这个应该就是偶数的加总，对哈、哦。所以我把它改回来，原来应该是这样，一逗点一，就是一是它的，什么出就是第一个哈、哦，然后应该是 stop， 就是它的 stop， 然后这个是 stop， 就是它停下来的地方，所以这样的话得到结果应该是495没错。好，这个是第一个。如果我今天是这样，一加号99，那每一个数字的加总就是。可是如果我今天呢，我希望哦，把它改成那个奇数跟偶数，那变成说这边需要两个 ANS 结果，那目前 ANS 只有一个。所以如果你将来需要两个结果的话，那一般我可能会这样改了，可能就是NSA 嘛，对哈 ，A 的话呢，可能就是奇数的好了，那 NSB 的话呢，可能就是偶数的，所以这边的话再加一个变数哈、哦，这个变数的话，把它复制好了，其实理论上应该可以用。这边再加一个变数啊，可以给它一个 B，OK 哈，然后加总冒号，这 NS 就改成 NSA 好了。那如果说要是奇数的哈，奇数的话就是 NS 这边加一个2好了。那这边的话呢，就是如果第一个回圈的话，理论上这个一开头嘛，一开始哈，然后间隔2的话，那就13579，一直到多少？到99，然后99下一个的话就100就停下来了。不，下一个应该是101的啊、哦，所以它到100，反正超过大于等于它的就停下来了。所以呢，我们这边的话再加一个什么？加一个奇数啊，哈，奇数加总。奇数。OK， 那偶数加总的话呢，哈，偶数加总，那奇数现在目前就一个。那你会想说，这边。这边 NSA 好，这边可能要改一下，上面改的话，下面要跟着改哈、哦。好，那这样的话呢，奇数就有加总了。那奇数加总的话就是2500 ，OK 哈、哦。那可是如果我今天希望呢把偶数也加总的话，那一样嘛。其实哦，两个方法了哈、哦。我第一个是跑两个回圈，第二个回圈的话就是再把它贴上一次。那底下的话呢，就把这边改成从2开始。好，然后呢，我们就是这个这边把它改成 B，NSB， 然后 NSB， 然后这边一样改 B， 反正一个 A 一个 B 嘛哈、哦，根据不同的结果，然后这边改成偶数就可以了。OK， 那不就其实做一样的事，只是说改一下那个规则。那最大的更改就是这边初始值啊，像 start 值的哈。改成那个2，好啊，间隔一样，所以24680一直到98之后，98再100就停下来就没有了。OK， 所以奇数偶数分别加，那奇数就是2500，偶数就2450。OK， 哦，不过啦哈、哦，这个变成说，就有同学会说，老师那样写两个回圈呢，感觉好像会不会跑的比较没效率？其实理论上跑两个回圈一定会比跑一个回圈当然花更多时间。所以啊、哦，如果假如哦，你说老师，我可不可以不要跑两个回圈，我跑一个回圈就好了？啊，如果这样你要多跑一次，对哈、哦，你要跑两趟车，那你最好是通载过去啊。可是问题你要分类，可是要怎么分类哦？所以呢，如果假设我们今天不要跑两个回圈，那我可不可以直接在这边哦，我这边改一下？这个回圈 delete 掉，那我直接在哪里呢？直接在这个底下，下一个逻辑判断，上个礼拜讲的，如果
二分法，如果它能够被那个二整除的话，那它就是偶数嘛。如果不行，那它就是奇数了。所以这个就有点要复习上个礼拜讲的，在可是不一样的地方是，我们是把它写在回圈里面。有什么差别因为上个礼拜只会跑一次了，我觉得跑一次有点没什么 power 的感觉。但是如果你把那个判断写在回圈里面的话，那就非常有 power 的感觉。为什么？因为等于是说你叫他不断帮我判断同这个规则里面的结果出来。所以理论上那个逻辑很多时候都会写在回圈里面。反正呢，你哪些资料该怎么放怎么放然后按照我们的给他一个规则所以如果你希望我不要写两个回圈的话，那怎么改第一个把下面这个回圈拿掉然后第二个的话呢，关键的地方就在这里，在奉回圈的下方我写一个叙述 if， 如果什么呢？它能够，当然我习惯是为 true 的时候是奇数啦，为 false 的话是偶数。那我怎么样先找出奇数的部分？所以呢，这边 i 有没有？如果 i 的值它除以二之后的余数为一，除以二之后的余数为一，那怎么叙述这边就要除是这样除的可是我们不是要除我们是余数，所以记得百分比。除以二之后的余数，所以除以二之后的余数等于一的话，等于一的话，记得因为是比较运算，所以后面一定要记得两个等号等于是说你计算完的结果等于多少？等于一的话，那冒号这样就 OK 了。这样的叙述呢，特别重要，这个可能有些同学应该会比较容易卡住除以二之后的余数为一，就写成这样子。OK 所以记得这个是我们的运算值嘛其中加减乘除百分比还有印象吗？运算值里面有一直强调这个很常会用到，因为除以多少的余数这个还蛮常遇到的。然后结果的话，记得要两个等号你不能只有加一个等号，加一个等号会出错有些程式是写一个等号但有些这个地方一定要两个等号，表示左边跟右边的比较。OK， 如果你只有一个的话，没办法做。这个等号是这边的结果，这个等号是这边的结果，这样才有办法比较也就这边的结果是不是等于，应该这个结果是不是一？如果两边都一样的话，那表示为 true。那如果两边比完不一样的话，它就告诉你为 false。好，那如果为 true 的话呢？记得那我就把这个 NSA 按一个 tab 键。换到它下一阶，表示说呢，它这个如果为 true 的时候呢，那我就执行这一个，这个叙述，什么叙述？把那个奇数的部分呢，因为 NSA 就是我要拿来做，奇数的加总用的一个变数然后 else 反之的话else 冒号 ，enter 一下，那反之的话呢我就把，反之的话应该意思知道吧？就是说它除以二之后的余数不等于一嘛不等于一的话其实就剩下其实应该不是一就零啦 OK 所以剩下来就零零的话就是偶数啦因为整除了嘛 OK 被二整除的话那所以呢我们底下这个叙述就是直接的把这个 NSA 我习惯上就把它再复制一个 OK 那其实复制我教过一个方法我还蛮常用到的因为我都每次上课都单另外一只手就拿着麦克风，所以其实我一只手打程式而已其实你可以拖拉加 Ctrl 键，就是复制贴上的意思啦。所以有时候写程式像这个有没有？我刚刚这个怎么产生的？复制贴上的话，就把它旋起来对吧？拖拉的时候有没有？再加一个 Ctrl 键按住放开，它就会再帮你复制一样的东西了。然后这样写程式其实比较快，有些东西一样的你就不用重打了。OK 好，拖拉加 Ctrl 键其实就可以产生一样的程式。然后呢，我们就把底下的变数改成 b 就可以了，因为这个是偶数的累加嘛。所以你会发现如果你不跑两个回圈的话，那你就必须在回圈里面再加一个逻辑判断甚至未来有什么3的倍数5的倍数有没有
或者是不同倍数的那个累加的话，其实也可以再增加多条件。比如说你说、哦、我这边讲1加99啊，假如说奇数加总、偶数加总、3的倍数加总、5的倍数加总、如果你还要再叙述的话，哎，那有没有就加 LIF 嘛，有没有？因为如果假如一样跑1到 99, 反正你中间如果能够得到你要的那一个值的话，你就帮我累加起来。好，在后面其实还可以再加啦，比如说3的倍数、5的倍数、7的倍数、哦、可以帮我再累加的话，那你就是再把什么把这个逻辑判断、哦、再细分一下，它就会分别帮你做数字的这个、哦、分别的归类啦。 OK、哦、好，那做完之后的话看一下应该没问题吧，看一下程式有没有写错。所以、哦、这个初始值我要累加的，所以一般初始值会把它写在上面、哦、然后再看你要累加几个，你要几个 print， 你就在这边预设值，这个有点像宣告了哈、哦，有没有等于零？那等于因为 Python 里面不需要宣告啊，所以呢不宣告，但是我必须要产生这个变数的话，通常会给一个初始值，所以等于零。好、哦，然后再给一个回圈，让它不，这边写错了，我、哦、这边应该是多少？等于一才对，因为二的话变成它永远都不会跳到那个偶数的地方哈。哦，那如果是一的话啦，我前面讲过这个是可以删掉的，好、哦、没有加也没关系，这样比较精简。好、哦、然后给一个1到99的清单，那 i 进来之后的话，看它这个值是不是能够被2给整除了、哦、如果不能整除那就奇数累加，如果整除那偶数累啊，最后把结果给秀出来，那、啊、得到的结果应该也会跟刚刚一样，执行一下一模一样哦。可是一个是要跑两个回圈，那一个是要跑单一个回圈，哦，那当然了，理论上我比较推荐了，因为一般我自己个人写了，我一定是写一个逻辑判断，我比较不会说写两个回圈去跑它。不过你说，有没有不一样？反正我是觉得啊，程式这样你写的出来就已经 OK 了。那至于说怎么写比较 OK， 再去思考。那我个人是比较推荐就是用哈、哦。回圈里面再加一个逻辑判断的这样的叙述方式，因为这个是非常常见的哦，这也比较符合工作流程，因为工作大部分都是一个大量的资料进来之后，那你要做判断。那如果说假设啦，像这个是还好，刚奇数跟你跑两个 OK， 可是如果里面还有在做其他判断，如果3的倍数、5的倍数、7的倍数，那你岂不是一个倍数你就要再加一个回圈，那五个你就要加5个回圈，那不就等于要所有事情都跑5次，没效率。倒不如什么一个回圈，然后里面加上一个逻辑判断，分别累加，这样的写法我觉得是应该比较 OK 一点点哈、哦。所以请各位试试看哦。那、这个写法的话呢，每个地方可能都还要啊，尤其是缩排可能要注意一下，因为你会发现每个地方哦，就程式缩排我一直强调了，缩排也是程式的一部分，所以如果你假设哦没有缩排或缩排不正确，它也会跟你讲说你缩排的那个 block 好像会有个叙述，就是你那个 block 啊、哦、你的那个缩排不正确，也会显示出错误啊、哦，那这个也是很常见的，所以大概错误率最高的第一个是形态 type error。第二个形态可能就是缩排的错误，缩排也蛮常同学有犯错误的、哦、然后程式大概就这样，所以把刚刚一加到99再变形一下，变成奇数跟偶数的分别累加。 OK， 试试看、哦、那如果有时间的话不妨可以试试看，如果一到99的3的倍数累加、5的倍数的累加啊，甚至7的、啊、倍数累加，有没有办法帮我把它 print 出来？哦 ，OK， 这个也蛮常见的啦。当然就分别哈、哦、啊，就是可能它在什么逻辑里面再加一个逻辑啊，有印象吗 ？LIF 嘛，啊 ，LIF 一继续下去，所以这样的框架哦，应该很多地方以后都会不断的出现啊、哦，等于是说你给一串的一大堆的资料，它会帮你把它分门别类。按照它的这个结果哈、哦，帮你把它放在对的，看你是要累加，像这边我们是累加 ，OK。那未来如果说你要怎么讲做其他的这个运算的话，你在这个地方再给一个运算的公式，
那它也会帮你把运算的结果给产生。那将来我们是只有把它 print 出来啊，不过未来的话其实是可以把它存起来的啊。存的话最常见的还是把它存在档案啊， OK， 至少是一个文字档嘛啊，比如点 txt， 一个文字档是最精简的啦啊。那如果再上一层楼的话，就是类似像 Excel 的那个表格的话，一般会用到 CSV 哦，然后再用 Excel， 甚至资料库。OK， 好，试一下哦，就是把那个刚刚的1到99，把它变为这个奇数跟偶数的分别加总哦。那这个应该在我们的那个讲义里面其实也有，或者是云端白板上面啊。其实我的讲义其实也是从云端白板这边而来的哈，就是第三个单元啊。所以如果你想要参考的话哈，其实或者是说从那个云端白板上面，那我一样有把两个方法都列在上面啊。所以方法一我是用那个逻辑判断啊。那个逻辑部分呢、啊，就是我是用除以2之后等于1啦。当然，如果你假设等于0的话，其实可不可以？也可以，只是说你 true 跟 false 这边颠倒了啊，也 OK 啦。只是看你要怎么叙述，你会比较顺畅顺一点。OK 哈、哦。